壮哦。大家好，这个木根啊，我已经挖回来一年多了，然后想打算做一个茶几。后来我发现这个加工费太贵了，根本雕刻不起来啊。啊，然后这前几天就有一个朋友看上了，他说要看一下它的全貌，我现在就把它翻出来看一下。哇，太重了，一个人弄不了，要找一个过来帮忙才行啊。我怎么看好像像什么东西一样呢？你过来看一下，你们看这个，就好像是一只已经拔过毛的鸡一样，对吧？你看这个位置，这个它的翅膀，它的鸡腿，对吧？它的头像不像？看一下，好的，我们看一下这块木头的全貌。大家看一下，这只是不是很像那个已经拔过毛的鸡？你们看一下。哇，这个樟木的味道还很浓。非常的浓香的啊，这块樟木已经砍了十多二十年了，去年我请那个钩机去挖回来，然后钩机带请车拉回来花了1000来块钱了。后来我跑到那个茶机加工店那里去问一下加工价格多少，他说1000多，我想都不敢想啊，根本用不起啊。所以呢，哪位朋友老板们啊，要是看上的话就私信我吧，私信啊。哎呦，